哟，嘿，炒车一点蒜，少斤油爆酱，这边多火汤，免得开药方，多设一点醋，不用上药铺，没得一苹果，一生原的我，要想火锅白，心胸要宽阔，要想火锅白，心胸要宽阔。耶！对了，老三，我得给你说件事儿，我刚才不小心把你最爱的游戏给删了。要想火锅白，心胸要宽阔。哎，即将没事，我来看看你。赶着饭点来看我，是来蹭饭吧？哎，什么样三个饭？好吧，进来吧。哎呀，不错还不行嘛，太急眼了。还有几样，这话我就得排着才好吃。好吧，听你的。吃饭了。你不吃吗？我上午刚吃过面，现在打算吃点王宝宝。我也想吃。先吃完你的面。这个寨区里的面还挺好吃呢。这叫男人等面，专门给你准备的。东东，你是手工吗？就吃这。那还吃啥？当我懂不上。你说啥？你点吃。毛病。到底为什么都是我的错？都把爱情想得太美，现实太诱惑。到底为什么让你羊肉汤配饼，爱吃不吃？这样爱你错了爱还能怎么做？真香。都是我的错。说的。把爱情想得太美，现实太诱惑。2光上给我爸爸做一顿烛光晚上要烛光饭。妈，今天不行，我正忙着呢。说你好吧，那就撑一下你们的浪漫。我回来了。哇，好的，对，是我做的，惊不惊喜？你忘了吗？怎么的呢？就22年怀的老婆。哇，好好看！妈妈真香啊！等一下，这个红酱老婆给做的，有个在。儿子，你在干什么？洗面呢？没发烧啊！我见过洗澡的、洗菜的，还没见过洗面的呢。我今天给你做的，你肯定没吃过。爸，饭马上做好，帮我把花生碎拿过来。我有的呀。没事，他们为了什么？大家都有了它，你就有更多，这顿做饭了。原来草油预谋啊！儿子，这是刚下的面，是啊，这是面筋，这是凉皮，都是用面洗出来的。还有这造作，太神奇了。哇，这个的面这么好吃。说了不怕你们笑话，我们某人每周5必吃的国民菜是墨西哥卷饼。对，你没听错，想想其实也不丢人。意大利披萨不也是改良版的中国馅饼吗？某人就是直接从超市买这种保质期为半年的饼，放上牛肉，加上各种菜，再来点酱，卷起来吃，这就是 taco。今天又是周5了。没错，taco。别急啊，一会儿你都不想吃 taco 了。看看。这是啥？面膜。蒸春饼配京酱肉丝、金鱼满汤、辣椒炒肉，绝了！哎呀妈呀，为什么这么冷松？以后就坐这儿，你来做。这啥？兔子，今晚咱就吃这。你完了！疯狂找妹妹养的兔子。这样怎么了？香肠啊，不能吃它。不吃它也不能吃啊，兔兔那么可爱。那你一会儿别吃。悄悄过去留下小秘密，呀心底呀心底不能告诉你。晚风吹过，温暖我心底，我用心。敢不吃兔兔？再和妹妹。行了，兔子来喽！要是你吃，我不吃。这是食品，兔就是养来吃的，你尝一尝，可香了。心里想的是你，浪漫的香气，还有浪漫的一个你，给我一个粉红的回忆。这是什么兔？哎呦！上周邻居去餐厅吃了青口贝，特别肥，说是345克朗一份，听得我直摇头。走，带你们去捡钱。来，哇塞，这全都是。300，全都是。哇，这个大。哎，走吧，下到了。你躲吧，别捡了。
酥酥的。这是婴儿，算是一种母宝奶，婴儿羹，还有点心，地道中式小茶，熟了吗？这是一种传统的白皮工艺，看着冰皮多么酥松，老嫩香，香甜软糯，再配一口针对皮肤很好的婴儿羹，不错，再来一碗。得给奶奶留着呢。我老伴儿美得很，太美上。